今天要讲的是一位四川籍的将领，大名柴义新。他1943年阵亡在常德会战。咱们听说过常德会战，那叫中国的斯大林格勒保卫战，见过惨烈的，没见过那么惨烈的。当时啊，柴义新所在的74军57师8000多人坚守常德城啊，跟数万日军就这么对抗，死守了16天。这数万日军是什么规模？陆空坦克协同攻击，当时这个炮火呀铺天盖地，到最后日军甚至是释放毒气，可是咱们的将士就硬是死战不退。这到最后啊，日军都不得不改变战略，围三缺一，就包围三面，放开一面，放74军一条生路。可那个时候57师啊，打到还不到600人了，其中师长余承万领着180人突围了，可是余下的官兵自愿坚守常德城不走啊，就留在城里跟这个日军呢、逐屋逐屋的争夺，全部壮烈殉国。这帮壮士率领他们的是谁呢？就是柴义新将军。1943年11月，蒋介石正在埃及的首都开罗参加一个国际会议，这次会议对于中国的前途来说至关重要。参加这次会议的还有美国总统罗斯福、英国首相丘吉尔。这是鸦片战争后中国领袖和西方大国第一次平等地坐在一起讨论他们共同面对的世界，他们希望建立一个同盟来对抗日德法西斯同盟。在这样的会议上，实力是说话的本钱。中国虽然独自与日本法西斯战斗了10年，但还没有一场令人信服的胜利来增加外交的筹码。十，在中国战场，艰苦卓绝的常德会战正在进行中。罗斯福、丘吉尔谈到战役，都有一种不信任的口吻。蒋介石的心情非常复杂。这时，突然从中国战场传来了一个消息。中国军队74军已在常德会战中重创日军，并守卫常德达16日之久。在中国抗日战争史上，还是一次重要的战役，被誉称为中国的斯大林格勒战役。但为什么这么讲呢？就是因为它重要，也就是说人家在中国即将要开始罢工了，也就是说在这个最后的那个通过常德会战即将走向中国反攻的阶段。因为当时的斯大林格勒在2月份取得了反德国法西斯战争的胜利，美国在太平战争已经取得了由防御转移的进攻，而日本是节节败退，在意大利法西斯已经投降，在这种背景还开个会，就是加强对日本的作战。在次日的会议上，蒋介石向英美首脑介绍了常德的战况，美国总统罗斯福询问了守城部队的番号和将领的名字，他还特意将守卫常德的中国主帅余承万长的名字记在了备忘录上。常德一战让余承万和74军一夜成名，成为中国家喻户晓的民族英雄，但很少有人知道掩护余承万师长撤出常德后，自己却阵亡城中的57师少将参谋长兼169团团长柴义新。这位老人叫吴荣凯，住在常德郊外一个普通的村庄里。当年他在余承万的57师中任书记官，负责传送军令。1943年11月，在突围的关键时刻，正是少将参谋长柴义新救了他一命。他平时对我很好的，那天回去他就讲，你也出去，那老师态度非常恩敬，你也出去，
在同和杜团长和这个蔡团长从这个孙团长一路出去。当时全师已战至不到600人，师长余承万决定突围，而柴义新则决定留在城中掩护师长撤退。师吴荣凯要求一同留下来，但柴义新说城中已不再需要书记官传达军情了，执意将他推出。几天以后，12月9日，吴荣凯随援军光复常德城，在打扫战场时发现了团长柴义新的遗体，他的全身已被鲜血浸透。他那时也还不到40岁，是30几岁，他经常同我讲啊，都是跟你他结婚还是几个月，还是6、7个月。那么柴义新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和他的战友又是如何在常德坚守了16天呢？1941年4月，21岁的吴荣凯与新婚不久的妻子作别，和同乡董子辉、罗子陶报考驻守长沙的74军军医处医护班，不久都被录取。吴荣凯则在浏阳培训了半年，便参军参加了长沙会战，之后又奉调57师，师长是余承万，他在那里第一次见到了柴义新。个子不见得高得很，身体很结实，很漂亮，应该都变得的，那不完全是四川人的，他因为到哪里学哪里噻。柴义新字泽高，四川合川建兴镇人，早年受革命思想影响，南下广东考入黄埔军校第3期。在黄埔期间，他曾短时加入中国共产党。军校毕业后，柴义新被分配到国民革命军第74军，历任连、营、团长。抗战爆发后，他先后参加过淞沪、南京、武汉、鄂西等战役。人很好，看到人了也一脸的笑。他在士兵面前不摆架子的，他敢摔跤狠得很。他因为人生得很嘴巴，不见得长得很，生得好。摔跤没哪个摔他赢的。74军被誉为抗日铁军，铁军中最著名的就是被誉为虎贲师的57师。虎贲这一称号是他们在上高战役中用浴血奋战换来的。虎贲一词来源于古文中的武王有戎车300辆，虎贲300人。以后虎贲称号成为历代英勇无敌的军队的最高荣誉。他57师一直是以这个为称号，就是在之前没打过败仗啊，而且都三日手、三日肉、三日肉搏、三日冲锋。虎贲师师长余承万，广东人，黄埔1期学生，军事天才类的人物，25岁就挂少将衔，文武全才。1943年11月，侵华日军为策应太平洋和印缅战场作战，牵制中国军队由川湘滇调入印度，打通粤汉铁路，随集中5个精锐师团进犯我第6战区战略要地常德。常德位于湖南北部，溯沅江而上可达贵州，其南可攻长沙、衡阳等地，北可扼长江，西可屏障川黔，东可威胁粤汉铁路，战略地位极为重要。同时它比有临鱼米之乡之称的洞庭湖区，是华中的大粮仓。当时常德是号称中国的乌克兰，这个地方产粮食、产棉花，它每年是3000万担粮食产，40000公担的棉花，所以呢，是当时中国军队的这个军粮、军棉供给地。他要破坏这个地方，破坏这个粮仓、棉仓，同时呢，他也想通过打常德，在这里，通过以战养战呢，掠取大量的粮食和这个战备物资。
十一月初，日军已有自华容向西蠢动之迹象。柴义新所部受师长余承万之命，日夜不停地组织民众向沅水南岸疏散。常德地处洞庭湖边，河网纵横，渡船自然极其重要。由于人多船少，渡口码头常拥挤不堪，且索价甚高。柴义新便让官兵广设驿渡，且派士兵义务为民众挑运行李，民众甚是感激。过河不要钱，如果收了钱的呢，如果部队收钱的呢，就要受到处罚。他贴了一个公告，贴公告的，贴文告的。那是抢收中道，就帮着弄，帮着老百姓过中道。过中道的话，早晨吃早饭的就可以带现军锅，自己带现军锅，自己弄中饭，啊，晚上回来吃晚饭，啊，但是不能够吃老百姓。一滴的东西，如果是拿一个接受一点小包小的报酬，就地抢劫。1943年11月15日，余承万师长向全师发布了陆军第57师司令部文告。他说，无论敌人施加多大的压力，我们的回答只能是血，是死。不把儿科出特是最要不生理上的神经嘛，也不生理上的神。负责守城的57师进驻常德后，立即破坏长长、长里、长桃公路和常德机场，堵塞河道，在德山、合福构筑防御工事，绕常德城东北西构筑三道防御工事。当时抗战小队为了钢筋，完全是水泥，水泥不是现在和纸袋子装的，也不是编织袋，而是木头一桶桶的。柴义新受命组织常德城外围防线，德山、和服，他指挥不错的啊，他哪怕他30多岁，都打了一个10年仗的，他有经验的。西路日军第13师团于11月2日渡过松滋河，直趋石门，21日进占桃园，渡过沅水，从西面东区包围常德。中路日军116师团从藕池口进占金市、安乡、礼县、临澧等地，直趋常德。东路日军从华容攻陷南线，进占汉寿油港、仓港等地，从东面包围常德，日军对常德形成围攻之势。11月18号这边就是常德保卫战开始了。现在国家扩大起来，只有30多个人，是吧？敌人来100把人，这个排就奋起抵抗，当场的打成了7个汽艇。打死了30多个人，就撑了一两天，退回常德守东门，这都是柴义新的。而打的最惨烈的也是东门，每天大概是平均有20几次冲锋，一条街，一条巷啊，一个壕啊，一个坑啊，一个堡，就这么占领啊。这中间打到28号已经很惨，打到30号，实际上就十几东门。今天在常德近郊仍能看见当年中国守军挖的战壕和掩体。1943年11月18日，日军开始进攻常德城，战斗首先在德山、和福两外围据点打响。柴义新率169团接战，仗打了2天，部队已经拼了一半，而敌人却是越来越多。20日晨，师部决定第7连增援第9连，在169团的阵地战打得最惨烈的时候，57师师长余承万接到了蒋介石电，第74军、第44军、第100军，应尽全力，在常德西北地区与敌决战，保卫常德而与之共存亡。也是在这天，第74军军长王耀武见余承万守城任务艰巨而力量单薄，将第63师188团调拨给余承万指挥，接替德山和沅江南岸的防务。最后二部又插过来哈、哦，他们又被打退了，又被打德山，又被日本人占领了，又被日本人占领了。所以这个情况呢，还同时的就是和福这边，和福和德山都是两个屏障的，
而德山的最早的失守是由部首部使57师的一个团的那个邓先锋首先逃跑到黄河店去打的嘛。然，188团团长邓先锋却出了问题。就在牛鼻滩战斗打得激烈，需要188团打响战斗进行牵制的时候，邓先锋竟然不经余承万批准，悄悄向黄土店方向逃跑了，部队也化整为零，四处逃散。常德的天然屏障轻易落入敌手。这时候的话还好，他都留个副营长，还有带一两百人。他说我们不退，我们守德山去。他们在守德山，守三天。但是敌人这时期的话有6000-7000人的，他两百人做么事啊？守三天。因不在一个师，吴荣凯与这位副营长只有过一面之缘。他率领200多人在德山打了4天3夜，全部战死。上级逃跑之时，一个下属的壮举可让后人永久缅怀，但他连名字都没留下。吴荣凯只记得他姓张。常德外围阵地失守后，团长柴义新让吴荣凯传令撤退到东门外的矮堡。东门外街道两边的房子都做了掩体。战前，余承万在部署守城时将御敌阶段分作3段，城郊防御时期、城墙防御时期和城市街道防御阶段。城郊阵地失守后，战斗便进入了第2阶段，城墙防御阶段。24、25日，中日双方进行成员争夺战，战斗极为惨烈。在柴义新团长的率领下，169团奋不顾身，反复冲杀，尸骸枕藉。东门阵地2德2失，为排除中国军队的掩体，日军纵火烧民房。11月25日晚，常德城已被15万日军团团包围，失去了东门外的掩体之后。169团撤退到了城内，利用城墙做掩体，并利用日军飞机炸出的大坑做掩体抵抗。吴荣凯回忆说，日军进攻了至少20次，也没有攻到城里来，子弹打完了，中国战士们削尖竹竿当武器。他把东门和北门的中间安了50多门炮，大炮小炮，把那头城墙打烂的，把那城墙的杆都打成粉末的。11月28日，日军司令部下达向城区总攻的命令。11月28日拂晓，日寇用大炮100余门和26架飞机，对北门城墙进行猛烈轰炸，同时释放毒气，达3个小时之久，城基上下全部守军阵亡，守军被迫放弃北门，进入了更加残酷的巷战。57师剩余官兵把各条街道的房屋打通，每条街道口处筑好巷战掩体，与日寇逐屋争夺，进行寸土寸血拼杀。日寇每进一步都要付出血的代价。打的个油车敌人进了城的，还能这样一时冲锋，好热烈，这边冲那边冲，左右冲，前面冲，一下搞死了200多人。28日巷战开始，守城部队只有2440人，到11月30日则不超过1800人，到12月2日，城内守军只剩下300人。战至2日晚，仅剩文庙与中央银行两个孤立据点，守军不满200人，师长也端着机枪上阵，援军未到，已处于弹尽粮绝的最后时刻。此时仍在城中的余承万还在等待援军的到来。方先觉的第10军、鲁道元的第58军已分别接到命令，火速救援常德。援军在哪儿呢？
在以前的将军一去当中，我们曾经讲过这个预备实施师长孙明锦将军殉国的故事。当时孙明锦他就是率领着预备实施在驰援常德外围的时候阵亡的。当时啊，这个预备实施刚刚到达常德附近，就遭到日军呢数倍于己的兵力的拦击，展开激战。上级对孙明锦的要求是不顾当面之敌，向前猛进，以解常德之围。而孙明锦将军复电说，本师以抱定不成功变成人之决心，打到一兵一卒也要向德山方向突进。结果孙明锦这预实施8000多官兵打到最后啊，只有300多人突围，包括孙明锦将军在内全部阵亡在了常德城外。援兵不至啊，余承万只有突围。援兵未到，守城部队已经无兵无弹，余承万身边只剩321人。为避免坐以待毙，他决定突围接应救援部队。当时呢，余承万就派蔡兴去，蔡兴就要余承万去，李直就是按顺理成章才能指挥，否则这个带援军如城守护常德就无望，只有李直。而且我们电话都加好的，我们还在我们防区之内，不存在是逃跑。随柴义新留下的一共51个人，都是169团的老兵，书记官吴荣凯也申请留下。我说我不去给，我从柴的从长滩还是受伤的，他呢要你出去你就出去，但哎，这个我已经在长滩是平民了。柴义新说，只剩51人，书记官留下并无作用。他一把将吴荣凯推到第171团杜鼎全团长面前，让杜团长一定要把吴荣凯带出去。平时对我非常和善的，今朝怎么这么个态度？我小人情况不么的妙，我估计是那好了，我服从命令了。我跟他见那个女的，我说团长，那我走的了，我就那么说。他叫我走啊几步的，他在那里，他一喊我站住，哎，我把什么事我一回头转来，他源头小心。12月2日下午2时许，余承万师长率余部共108名官兵，从城下偷渡沅水突围。用5艘五桨小木船借风力渡过沅江，因船太小无法装满所有人员，也有不少抱着木板过江的。过江后分几路撤退，吴荣凯跟随突围出城后便再也没有了柴义新的消息。自此至常德光复，常德共失守了6天。1943年10月18日至12月3日，常德保卫战历时半月，57师血战16昼夜，全师8000官兵几近殆尽。日军在半个月内先后投入攻城的兵力达3万人，番号达3个师团之多，火炮300多门，而牵制在外围的日军已达15万人。攻城的日军付出的代价是惨重的，伤亡达5000人以上。战后日军用七绝来形容常德的攻城战斗。随余承万师长突围出去的有3名团长和2位美国记者，而57师的3位副师长全部战死在城内。随后几天，吴荣凯跟随余师长在常德城外边打游击边等待援军。12月8日，苦待援军的余承万等人终于等来了第58军，军长卢道元将新11师交予余承万指挥。余承万向军长王耀武汇报了战况，王耀武不能谅解他弃城突围，命令他夺回常德。当晚余承万便率部克复了德山。
12月9日下午，吴荣凯随师长余承万步行进入常德。吴荣凯进城后，到处寻找柴义新的下落。他看到，在德山常德的路段上，城内到处是我军与日军横竖交错的尸体，都是在近距离肉搏中丧命的。有些我军官兵在临死之际，仍以最后力量将刺刀捅入敌人的腹部。常德保卫战之后，74军57师、169团战士剩下9人，加上家属、勤务兵，不到20人。就沿到抬尸体的，抬尸体，有的是捡的蚊香，有的是那时候是吸橘子的时候啊，橘子皮那么含着的，就免得臭气，天天都有。京城到的都是敌人，我同一个逃难的，逃到我家里一家家户，一个小孩，他把电线一扯，他捡的破烂了，结果砸死了。我上前走了几步，他扯的地里，我也差点是砸死了你，那不然你回去砸死，也被个地里砸死。这时，吴荣凯也终于找到了柴义新团长的遗体。柴义新将军12月3日，扼守华京玻璃厂之最后据点，与敌死拼后，身中4弹殉国。有学生在评调时写下一首诗：“萧萧残垒不忍寻，八千子弟血殷殷，灵堂赫赫英雄榜，万众鞠躬柴义新。”这现在说这遗憾的，就是不晓得他现在有没有后。哎，他的这个结婚7个月。他已经爱人已经怀起来的，究竟不晓得身体何时身体如何，一直找不到。常德失而复得，可丢的这6天，让在开罗开会的老蒋面上无光啊！老蒋恼了，回国之后呢，迁怒师长余承万，说你弃城逃跑，要处罚余承万。后来历史学家讲啊，余承万事实上当时已经把全师官兵都牺牲在常德城内，从这个作战效率上来说，除了他自身一死之外，他实在已经是尽了最大的努力。可是老蒋啊，还是要处罚他。这消息传出来啊，当时常德城内这老百姓啊，群情汹涌啊，6万多民众为余承万签名作保，就连当时第6战区的司令长官孙连仲都出面给这个余承万求情。后来呢，余承万给判刑2年，1945年他获得了自由，1957年流落香港的余承万在一起绑架事件当中被匪徒啊开枪击杀，时年55岁。